讲题目哈，其实我说实话，一开始题目已经被我改了很多哈，因为其实一开始那个安娜在跟我讲说要找我来演讲的时候，那其实一开始他开的那个题目，我觉得那个题目不是我想讲的，那基本上我不想讲都是我认为说各位听完会睡着的东西，哦，所以我已经尽量去想一个我觉得大家比较不会睡着的东西。那原则上听我演讲会睡着的应该很少。哦，那基本上如果听我演讲会睡着，你待会就来找我，请你喝饮料都没有问题。好，那各位会看到今天的演讲题目叫网络行销与创业应有的观念啊。那为什么我特别把网络弄成灰色的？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它是虚拟的。虚拟的，还有呢？不限于网络，因为不限于网络。OK， 其实我本来想把网络两个字拿掉，但是因为我跟安娜讲说，因为有网络，所以我只好把网络加上去。那其实我一开始想跟各位讲是说，其实我今天要讲的东西，或者是各位应该学的东西，其实都不限于网络，所以不要什么东西都认为说一定要是网络才能够去做的事情。好，为什么？因为我常常会跟人家讲说，因为常常很多人会来找我说，新天你好像会做行销，好，那现在很多人想到行销就想到网络行销，那就是说，那你能不能帮我做个网站，帮我卖东西？我几乎每个礼拜都听到这种老板，对2、3位来跟我这样子问我这个问题，我都会说，就目前你现在如果没有网站，你是不会做生意，还是说你就会饿死？好，如果不是这样子的话，好。你其实应该先学的说，怎么样去不透过网络就能够把你的产品卖出去，那透过网络才能够帮助你。哦，就像很多人说，我好像都没有办法把自己这个行销出去哈，没有办法交到男女朋友，那我是不是可以上网去交友来这个找到这个另一半这样子哈？那可是其实我常常会讲，如果说现在那个林志颖站在你前面，那你都没有办法去告诉他说，我是一个好男人，你可以嫁给我的时候，那其实透过网络你不可能找到什么样的好女人。所以为什么我特别把网络弄成灰色的？其实原因是这样子的。下一张。好，那当然刚刚说要我自己来介绍自己，好险我今天有准备这一张。一般来讲我不太准备这一张的。那因为我们连续会有4个礼拜要见面，那4个礼拜要见面的话，那当然总不好4个礼拜经过之后，各位不知道说我到底是谁，所以各位发现说，我今天第一件事情我就请我同事先把名片都发去，还有谁没拿到我名片，待会请麻烦跟这一位帅哥来拿我的名片哈。那来再停一下哈，好，先停一下。那个姜更松的更因为那个更很多人不会念，那个字念更。那更是绵亘不绝的意思。那当然很多人也问我说，为什么叫 CK 那因为姜更松的英文缩写就叫姜更松。那本来应该是叫 CKS 可是 CKS 大家会想到什么？蒋介石嘛对。那我不想说有什么蓝绿色彩，虽然说我的底部用蓝色的但是我就很不喜欢有蓝绿色彩，所以我就叫 CK， 而且 CK 比较好记那我是台大公管系毕业，清大工业工程研究所毕业。那各位会发现说奇怪，怎么这些科系好像跟那个行销好像都没什么关系，对不对？我跟各位讲一件事情王永庆他也不是行销系毕业的，基本上会卖东西的他不需要是行销系毕业，而且我大部分认识行销系的都不会卖东西，因为他学太多那个理论的东西了所以我今天会尝试的跟各位问很多问题，可是我也许不会教你们什么东西但是大部分被我问完之后，你就很会想东西。那就像跟安娜讲说，你脑袋要怎么样，脑后有反骨，基本上行销做到脑袋一定有问题。脑袋一定有问题。那我今天尝试来帮各位的脑袋变得有问题，来再听一下。那所以我的工作就是专门为企业解决产品卖不好的问题。这个就是我的工作。所以如果人家问我说我的工作或者是我的公司做什么，我都会这样子来回答。再听一下。那所以呢，其实我觉得今天我第一个想问各位问题是说，你们怎么去定义你们自己？你们怎么去定义自己？那大家现在先想一下，因为我希望待会至少能够有1半的人都可以发表一下1句话而已就像刚刚我讲的那样子，就是说我是专门帮企业来解决产品卖不好的问题。那你可以去介绍你的工作，或者是介绍你这个人，比如说有人说我是人见人爱的某某人这样子。或者是说，我是非常体贴人意的某某人，还是说我的工作是专门做什么那待会我会请各位都来回一下这个事情回一下这个事情。也就是说你可以思考一下我是谁我是做什么的那我的价值、我的特色是什么？那原则上我先跟各位讲一下，今天这个简报都不用抄，因为这个电子档我会 email 给各位。所以待会如果说需要这个简报档的话，就不要客气，把
跟一样，这边有帅哥。我先讲我已经结婚了，那他还没结婚，所以那个要简报档的话，把 email 给他，那他就会把这个简报档寄给各位。听我的课轻松一点。那对不起，我刚忘了交代说为什么我不先发奖励，因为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件事？现在是这样子，如果说有文字档的哈，如果说有影片档的，比如说有电视新闻，大家就不喜欢看报纸，不喜欢看文字。有现场的呢就不喜欢看新闻，对不对？那今天既然这里面有现场的，所以我们就不要看那个奖励。我的原则是这样，所以我不太喜欢先发钱，但是我事后都会把这个奖励，甚至于我们今天的影片，各位有看到那边在一起，数位摄影机有没有？我都会把这个数位摄影机拍的影片放到 YouTube 上面。所以你们甚至于说，除了看这个之外，你们还可以看影片，还可以看影片。所以待会如果想要上网络，跟人家认识的要尽量回答问题，就会被拍到，然后你就会在网络上看到你自己。好来，然后再下一张。基本上懂得行销或创业，或者是你创业希望成功，一定很清楚自己所以我想今天一开始各位先想这个问题，那我想大概到中层的时候我们再来讨论这个，因为根据我之前的经验我一开始会很多人会傻掉。因为可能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怎么样一句话去介绍自己？那为什么我会去思考这个问题呢？因为很好玩，我常常到很多公司里面去，如果问那个员工我很喜欢，比如说总机，我看到总机我就先问你工作是做什么的？我是总机啊。我说你老板如果这样问你，你如果这样回答你准备被 fire 掉，你的价值没有出来。比如说我问一个业务问说业务你是做什么？那业务说我是业务啊，对啊，我也会跟他讲，那你准备被 fire 掉。我一般来讲，听过我讲这个问题的人都会回过头去思考这个问题，就是说，下次老板问我的时候，还是说，客户问我的时候，我要怎么去呈现我的价值？比如说，如果说今天你们是问我说我是做什么，刚刚我已经讲了我一句话的版本，对不对？可是如果说你要问我长一点的，我会先问你说，你要给我10分钟，还是要给我1小时，还是要给我1天？其实我很能掰，我没有办法这样一直掰下去。可是各位发现到说，我不知道你们在做生意上，我常遇到的问题就是说，客户常常是这样，比如说你明明已经把 DM 给他了，可是他可能又有 email 给你，问你说，你能不能再给我进一步的资料？你再给他一些东西，他要再给你进一步的资料，很好玩可是，一般的客户只要问2次之后，就不会再问，为什么？因为他觉得你有准备，可是大部分人都不太会准备，大部分都不太会准备，所以各位记得一件事情准备你的生意上的资料、你的产品资料，或者是你个人资料的时候。都要准备这种很多套版本，精简版的1句话的1分钟版本然后1个小时的版本。你这样子，如果说你真的有办法这样去回答的时候，问你的一定会被吓到，因为他大概很少会遇到这样子的回答。